哎，Hello，想问你们这样签一台车要多少钱呢、啊？总共8万公道价。健美、古典健美跟健体，那我现在也是着重在健体的部分。传统健美跟古典健美差在他们的分类，传统健美是用公斤做量级，健体主要是看，因为它其实是看整体的比例，主要是男子的那种形体美，形体就是以上身为主，对腿部要求比较不会那么重，呈现它的腰间比。古典健美它是有限定固定身高下的固定体重，比如说同个身高量级的，他们的体重就要在一个控制范围内，比如说我们都是175这个量级的，他要确保说在这个量级下每个的体重都是一致的，就是达到说他们的肉量都是一致的，那看谁在肌肉分布上是更匀称更符合比例的，就他也是跟男子形体跟健体一样是有包含那种形体美，只不过他多了腿部的肌肉要求，也不能这样讲，就是限制不同方向不同。因为一般大众会认为说，讲到健美两个字，就会想到传统健美的那一种，就是肉量，就是对肉量的那种方式。一般大家对健美的既定形象就是这样子。裤子应该是最明显的一个区别方式，我们可以从裤子去看。因为健体就穿海滩裤，那传统健美就是穿那种细腰的那种三角。那古典健美就是每次比赛不同，每次穿的那种裤子都不同。有一阵子是平口的四角裤，我觉得那是最帅的，超帅。可以这么说啊，就是说，因为像健体就没有要求你的重量，肉量肯定是评分的标准没错，但它不会是这三种比赛的指标。就是我讲肉量是不是代表传统健美？那我讲肉量是不是也代表健体？其实都可以啊，它不太是一个单一的指标就对了。当初会选古典健美是因为我比较，因为那个时候我本来想说比健体，可是因为我健体的话我的腰比较粗，然后加上那时候肉量不够，所以去比健体其实就蛮容易被吊打。第一场是比大专杯，大专杯的那个古典的话是有分168 A74， 那它的体重它是会有体重限制，比方说你是168以下的，那你的体重就是16x减100，就是你可以的体重。那因为我刚好那时候符合这个条件，我那时候量出来刚好168，所以体重可以68。那刚好那次我的体重也刚好就是67，所以我才决定说，那我可以报古典这样子。那因为传统的话是分体重，但它没有分身高限制，所以那时候我担心说可能将会没有优势，因为很多70公斤的，可能160出头的，每个都是粗的跟鬼一样，都是小钢炮型，所以我那时候觉得我没有胜算，所以我才报古典。那比发现其实，在台上大家身高差不多，体重也不会差太多，那比的就比较都是细节，所以后来还有肌肉分布，对，所以我就后来就觉得，比古典还不错这样。那它算是一个你因缘机会下，对，因为身高刚好在就符合赛制的情况下可以去比，所以我才就是比较喜欢比古典。那像后来
IBB Pro， 它是限170，以下是 Class A， 然后 Class B、Class C 一样的。那因为其实我身高是170，所以我去比刚好又有优势。那它是减100加8，所以加很多。所以我那时候上台体重是77多，快78，大家觉得身体状况就还不错。因为如果像我去比，传统的话，我就要比70或80公斤，那就是会没有优势啊。那你之后会想往哪边？最终一定还是传统嘛，因为5点对我来说比较还是过度啊。那之后如果肉量有堆起来，一定还是会朝传统的方向去走。首先你可以私讯我们，首先你可以去我们台湾的健美协会去搜寻这样相关的资讯。如果你看得懂英文的话，也可以去 IFBB 的官网，那台湾也有中文版的那些字幕。那你可以开始去看一些选手他们的体态啦，他们的一些比赛的过程，可以去看他们说他们的体态是不是你想要的。因为传统健美跟健体是两个极端，他们两个想要的形式不太一样，所以你必须要先了解说你想要比的是什么。那如果想要比传统，那就是肉量就是一定要大。那如果想要比健体，那就是各种细节要注意，比方说你的肩宽、你的腰、你的就是自信的展现、比例、动作上的流畅度，这些都要去注意的。台湾赛事主要就是，我觉得南部会比较多，像台南府城啊，我讲几个大的比赛，市长杯、市长杯、嘉义市长杯、台南府城杯，还有总统杯、总统杯，然后台北的话是中正杯，最近刚复活，去年10月。那这些比赛的话，我其实都很推荐。那你可以依照你自己的备赛的状况，比方说备赛其他3个月、2个月，那就推算说，那3个月后、2个月后的最低，你那两三个月最近的比赛是哪一场？应该是说，就是选好比赛之后，然后去推算你备赛的时间，然后去评估说你这段期间能不能做到你要的状态，可以这样讲吗？基本上那年初的时候，就那个健美协会就会发公文说，在脸书发公文说，一整年哪些有比赛，那会延后会提前，都会是在网络上公布。那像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比较特殊，所以它有延后很多。那像往年的话，就算延后，顶多是延后1个礼拜，不会延后到超过1、2个月这样子。所以你在备赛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在年初的时候就决定说你要比哪场赛，什么时候开始去做准备，调整你的状态这样。尤其讲我们讲不能讲私人啊，应该讲说不同主办单位办的比赛，他的资讯的话，你只能就是到不同的主办单位的活动页面或是粉丝专页去查，但是。台湾最主要还是以协会为主嘛，所以说协会他在年初的时候，公布说，我们今年大概在什么时候办什么比赛，什么时候办什么比赛。那还有一些像是，比如说你刚才提到的成绩杯，成绩思汗办的，那你就要以成绩思汗他们那边本身公告的为主。然后比如说还有小一点的，比如说裕达的光亚杯，那这个也要自己去到他们的就是他们学校的活动页面去找。才知道说他什么时候要办比赛，就等于是说你要依照你要针对的比赛去各个主办单位去做查询，但是最大宗的还是以协会为主，因为对他们各个主办单位，他们会在各场比赛，比如说我讲市长杯好了，他可能就会有协会去在比如说前一个月甚至前两个月，他就会发布公告。然后有他的简章，你就可以填简章去报名比赛这样子。那比如说成绩杯，那你就必须找到成绩杯提供的这个他的页面去报名这样子。我们今天来到哪里？跟你们介绍一下，这我开的餐厅。介绍一下，这我的大弟子。对，我的大弟子。他也是你的员工啊。啊，我这边的。
我们的舰长。